有，他这猪有多少，我们要更多。我跟张市长来到中央市场，了解一下我们每一个贩卖猪肉的摊商，他们的标示是否清楚，以及他们贩卖猪肉的来源标示，还有其他相关产品的标示是否有符合台东县政府自治条例的一个内容啊。那我们发觉在中央市场的猪肉摊商有一个非常完整的标示哈，所以我们在这里再次呼吁我们所有台东的乡亲，请大家要买台东的猪肉，买安全的猪肉，请到中央市场来选购。那我们在这里再一次的感谢我们所有市场的肉商还有屠宰商，谢谢你们为了维护台东乡亲以及所有来到台东旅游的游客的食品安全而把关。